你早餐都没吃，喂，饭呢？不可以 ，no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卓伟轩 Jessie。如果有追踪我的人，应该知道我们家最近养了一只松狮，叫做 Moji。那目前它大概是8个月左右大。每次我们提起我们家养的是松狮的时候，香港朋友们就会露出这样的表情，好像松狮是一只很可怕的狗。因为在台湾的时候，大家对松狮的印象应该都是傻傻的、笨笨的，像熊一样。可是，在香港，大家好像会觉得松狮是一个攻击性比较高的犬种。但是我们家还蛮幸运的 ，Moji 目前在性格上没有太大的问题。他遇到人都很友善，然后我们不在家的时候，他也不会去破坏家具或乱咬家里的东西。可是我们发现他现在有一个坏习惯，那就是他会挑食。我们家目前是早上会给他一餐，然后晚上的时候会再给他第2餐。第1餐的时间会在早上7点左右，可是不知道为什么他的第1餐都会很晚才去吃。像我们7点就帮他准备好食物摆在那边了，但他好像就没有什么兴趣，一直要等到大概12点左右，他才会勉为其难的去吃一下。我们之前有想说是不是因为身体不舒服，所以才吃不下，可是我们后来想一想，应该就真的只是挑食而已。摩吉呀，吃饭，快点吃饭，吃饭，什么意思？ Nope. 你躲什么躲？ Nope. 喂， Nope. 啊， Nope. 哇， Nope. 哎，我们家的 Moji 真的是很喜欢吃零食，他喜欢的有橘子、日本的番薯、水煮蛋、萝卜、花椰菜，还有生菜，他也可以。而且他为了吃，可以学得超级快。你早餐都没吃，喂，饭呢？不可以 ，no， no。你知道我压力真的很大哎。哦，你吃饭我就不用吃吗？这我早餐哎。我都还没有说话。喂。很敷衍哎，这样算握手吗？好聪明。好啦，摩吉，我都还没说话，你都不吃饭，一直吃零食，哎，给手有什么用？哦，好啦，好啦，好 ，OK， 摩吉后，摩吉后，好 ，Good boy， 好，摩吉 Go， 好了，你要去哪？喂，为什么要回去吃？